小白礁1号船载文物发掘正式启动。面对艰难的水下考古工作，考古队如何在规定时间内超额完成水下考古任务，让沉船重见天日？探索发现即将播出《小白礁1号水下考古纪实》下集。2008年10月，根据当地渔民提供的信息，由中国国家博物馆水下考古研究中心与宁波市文物考古研究所联合组成的考古队，在浙江宁波余山列岛小白礁海域发现了一艘古代沉船。确定了沉船的位置后，2009年6月。考古队对沉船进行重点调查。经过1个多月的努力，克服了种种困难的考古队员，不仅发现了许多中国、日本、越南以及西班牙的古钱币，还发现了一批堆满整个舱室、完全呈现原生堆积状态的精美瓷器。人们判断，沉船应该是一艘在海上丝绸之路往来行驶的清代贸易商船。可是，船上究竟装载有哪些货物？是满船能够完整保留到今天的瓷器，还是会迅速腐烂消失的丝织品？重点调查不能解答所有的疑问。人们期待着沉船小白礁1号能尽快重见天日。2009年7月，重点调查宣告结束。可是，小白礁1号沉船所在的海域渺无人迹，再加上消息已经被迅速传播，随时都有被盗捞的风险。因为余山列岛这里也有人为盗捞的风险在，所以我们觉得这样珍贵的水下王遗产，在这种保存状况不理想的情况下，有必要进行它研究性发掘。其实发掘对它这某种意义上也是另一种保护。海底发掘困难重重，为了保护珍贵而稀缺的海洋文化遗产，国家文物局作出批复，批准宁波考古队对这艘沉船进行正式考古发掘。2012年5月，经过3年的积极筹备，备受瞩目的小白礁1号船载文物发掘工作正式启动。5月10日，满洋208号工作船抵达预定海域，来自全国各地的水下考古工作者也陆续来到了余山岛。昔日冷清的小岛，此时充满了欢声笑语。我们还做了进一步的细化的方案，并请各方面的专家来我们宁波进行论证。最后我们定下来，整个发掘工作呢，要分2个年度，要分2大步骤进行的。第一，就是把船体以上的这些，包括船载文物跟堆积呀，这种发掘掉。小白礁1号清代沉船遗址紧邻浙江宁波余山列岛小白礁岩体北侧，所在海床表面南高北低，遗址主体堆积为一艘木质沉船残骸和瓷器、石板等各类船载遗物。
船体南端有部分船体裸露在海床表面。古船沉没后，逐渐淤积覆盖就达到1米左右，近底部泥沙居多，这正是沉船得以保存至今的重要因素，但也给水下考古工作带来了很大的困难。经多方论证，宁波市文物考古研究所决定，小白礁1号水下考古工作分2步走。2012年，先对船载文物进行发掘和提取，之后再尝试将体积最大的文物整个船体发掘出水。发掘总是比调查艰难，到了水下更是难上加难。为了便于开展工作，考古队员先是在遗址上方搭建了一个工作平台。因为要涉及到发掘了，我讲发掘比调查，不管是普查的重点调查，它的难度要大得多。毕竟你这要在一个相对固定的海面上，要定点的长时间的开展这个水下工作呢，这本身它第一个我们需要一个工作平台，海面上一个工作平台，我不能天天船开过去再移走又开过去，这要花费大量的时间。而且发掘工作涉及到的队伍、设备、技术协调，需要海面上更大的一个空间来支持。所以我们从2012年开始，我们首先就选定一个平台。这个平台我们找了一条大的工程船，我们4锚定位给它停泊在这个小白礁遗址的正上方，就让它不动，能微调。5月11日，经过一个庄严的开工仪式后，考古队员开始分头行动。在临时充气点充气后，一批队员乘坐小船，在沉船点进行水下定位和基线清理，为工作船泊位探点。等到工作船顺利到达沉船点后，进行4角定位。而潜水台班则开始入水，查看水情及环境，为接下来的工作做准备。古代的沉船，尤其是海洋沉船，因为潮水的冲刷、海水的腐蚀等多方面原因，今天顺利发现并完整保留的非常罕见。1984年，在山东蓬莱水域，考古工作者曾经发现了4艘古船，这些船的年代分别属于宋、元、明，唯独缺少清朝。所以，发掘小白礁1号沉船对考古学范畴内的中国古船系完整性来说，具有举足轻重的意义。平铺在遗址表面的小溪石，既是沉船被发现的重要物证，也是沉船得以重见天日的关键。一艘船一旦沉入海底，如果没有泥沙或其他东西覆盖的话，船板要么飘走，要么腐烂。小白礁1号沉船得以保存下来，除了海底厚达1米多的泥沙覆盖，小溪石的作用功不可没。海水的冲击力是很大的，它会把船板给冲走，所以我们都是有意识的，就比如说一部分掘路，是吧？揭露完以后，然后再用这个沙袋啊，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重物压载的东西，是吧？把它再给重新压一下。经考古队初步统计，在沉船上共发现小溪石5列，数量多达数百块。可是，这么多的小溪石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是用来交易的商品，还是压舱石呢？5列石板材300多块，每块都要100斤，120斤左右呢。那不会运一堆将近20吨的没用的东西，那肯定是有用的东西，不仅仅是压舱的，更是船货。
作为宁波特产，眼前堆积在一起、成排成列的小溪石，可以说是宁波港作为古代海上丝绸之路始发港之一的生动证据。小溪石在小白礁1号沉船中部船舱的最底层被发现，显然是最先装载的船货。因此，商船显然是从宁波港始发的。由于数量如此众多，看来它既是贸易商品，同时又能起到压舱的作用。使用这么多石料压舱，这艘商船究竟要驶向何方？又因为什么沉没在了这里呢？从20年开始，每年6、7月份，考古队都要来到这个远离大陆的小岛，开始2个月与世隔绝的工作。岛上的生活非常枯燥，而且用电都成问题。岛上生活给他们留下最深刻的印象，是当地人称为小咬的一种很小很黑的蚊子。在大家的记忆里，面对这种蚊子的叮咬，抹什么药水都不好使，喷什么防蚊剂都预防不了。队员们调侃说，咬一口留半年疤。生活条件虽然艰苦，但是大家对水底的世界充满着了解的渴望，对水下考古的热情始终高涨。经过1个多月持续的工作，2012年6月4日，船载文物的提取正式拉开序幕。大家每天都是坐船去上班，从北屿山岛西码头到海上工作平台需要大约10分钟的航程。这天一大早，考古队员就来到了水下考古工作平台上。为了适应水下考古工作，按照工作流程，平台被划分成了6个区域。这些功能区形成一个流水线，一环扣着一环，工作有序开展。然后对这个工作台进行了功能的区分，因为这里是下水区，那里是这个出水文物洗吊区，另一个地方是出水文物的浸泡保护区，再有一些地方是信息采集区，以及还有一些我们水面水下的监控指挥区，我们设备冲洗、清洗、更换区等等，就把它功能区分化。而且这个功能区要形成一个流线型，就是让你，因为我们工程厂再大啊，这个整个工作还是要有序开展的。登上工作平台后，所有队员都会到任务布置区集中。林国聪队长对当天的任务做了布置。首先下水的将是来自广州打捞局的队员，他们负责在水底遗址的北部和中部进行打水泡、抽泥沙作业。第2组队员要在遗址永久南北基线以西布置东西向基线。第3组队员将承担水下沉船遗址已经暴露出部分的摄影和摄像任务。在每位队员明确了自己的工作内容后，文物清理工作随即开始。按照国内水下考古的惯例，每次水下发掘都要调集全国的水下力量。这次小白礁1号也不例外，不仅调集了北京、山东、浙江、广东、海南等地的水下考古工作者，同时还汇集了中国科学院、浙江大学、中山大学、交通运输部、广州打捞局等8家科研院所的技术人员，并突破了以往
单纯依靠文博系统技术力量的传统做法，充分吸纳社会力量共同参与，还在技术上做了改进和突破。给它一个信标，它背在身上，然后它的在水底的运动轨迹，我们都能清楚。比如说它下水了还是上水了，它所停留的水深的位置，它在水底的游动的范围跟轨迹，我们都看得清楚。通过我们这个短基线看看水底情况，这样把这些所有的信息都汇总到我们的总控室的，或者说我们水下的那个指挥室的吧，就像一个大脑一样，所有信息都汇总过来。那便于我们在这个总控室里掌握水面跟水底所有的动态情况，第一时间做出反应，第一时间调动指派水面水下的技术人员支援来支持、来协调这些工作。5、6月份的宁波海面骄阳似火，但深处的海水却依然冰冷。在水中，人体热量的散失比在空气中要快2到4倍。即使穿上7毫米厚的半干式潜水服，在水中待的时间长了，依然会感觉到寒冷刺骨。队员们顺着入水绳快速向海底下潜。甲板上等待下水的其他几组队员正在做准备工作的同时，总控室里，领队和现场指挥正时刻关注着水下情况，期待着队友们能带来更多的惊喜。小白礁水域水下能见度非常差，潜水员只能看清眼前40至50厘米的区域。顺着入水绳指示的方向，他们很快来到了南北基线的南端顶点，沿着基线继续前进。一块块码放整齐的石板进入眼帘，时不时还有些完整的青花大碗半埋在泥沙中。按规定，他们只能先在脑海中记下文物所在的方位，出水后上报资料组，再由其他队员下水进行包括摄影、摄像在内的资料采集，最后再尝试提取。令人欣喜的是，这一次潜水员还发现了此前未曾注意到的五彩瓷。古人曾经用女子肌肤来形容这种瓷器胎质的细腻。这里边五彩罐确实比较吸引大家的眼球，为什么？五彩跟新花是两种工艺，五彩是这个釉上彩，新花是釉下彩，所以新花的色泽啊跟图案一般在海水的浸泡下保存的相对好，因为它表面有一层高温釉保护着的。五彩不同，五彩它这个图案在表面并没有一层高温釉保护着，所以原来的五彩是我们讲五彩物的五彩是色彩非常艳丽的，非常好看的。但是因为在没有一个高温釉的保护，在水底呢，长时间的海水浸泡氧化的侵蚀，它这种色彩就是慢慢的剥落、斑驳陆离的，看上去很有沧桑感。实际上它原来的颜色是非常鲜艳的。五彩瓷、五彩盖碗等瓷器，人们在1840年沉没于马来西亚海域的迪沙如号上曾经发现过。如今，在小白礁1号沉船里也发现了类似的瓷器，可以证明，这种货物作为当时的畅销商品，从中国港口始发，途经碧波万里的中国西沙群岛，曾经源源不断、
被运往东南亚各国。小白礁1号的最终的目的地会不会也是马来西亚呢？根据位置记录，队员们再次下水提取文物。这时候他们要格外小心，每一个动作都要慎重，以避免文物相互碰撞。文物经水下队员提取出水后，并不代表工作结束。其实这只是一系列工作的开始。待在水面上的队员要给出水后的文物建立档案，对文物进行病害评估，根据具体情况做进一步处理。这是元和圣字，它就是一个商号的名字，就是等于说陆续提取出水的有青花大碗、五彩陶罐、五彩瓷碗、酱釉壶、陶壶等，收获颇丰。但令人惋惜的是，因为海水长时间侵蚀，器物上的色彩脱落严重，图案大多斑驳模糊。眼前这个五彩盖罐，五彩只剩下了3彩。经过仔细分析，考古队员发现，小白礁1号沉船出水的五彩陶罐等，和在马来西亚出水的瓷器，无论品种还是器型，都具有相似性。这似乎再次证明了小白礁1号的目的地是东南亚。但有些学者却提出了不同的意见。他们认为，这是一艘前往日本的商船。因为根据资料记载与实物遗存，小西石曾外销至日本。要彻底弄清沉船的性质，考古队员还需要有更多的发现。2周以后，船体的大部分终于暴露出来。入水点的位置就在船体的西南角。为了方便工作和资料的提取，考古队员在水下布设了3条基线，一条南北向基线纵向贯穿整个船体，2条东西向基线横穿船体，每条基线上都有刻度，便于记录每一条船板和每一件文物的准确位置。在20余米深的海底，能见度通常比大多数人想象的要差，因为多含泥沙，近海尤其如此。小白礁水域中悬浮颗粒极多，这些颗粒阻碍着光线的通过，水深超过15米就会越发昏暗。如果遇到恶劣天气，留给考古人员水下作业的时间更少。即使是这样，2012年6月，考古队员还是超额完成了预定目标。1个多月的时间，总潜水时间长达18000分钟，这在以往的水下考古中是不可想象的。之所以能够做出这样的成绩，考古队开创性的水上水下监测指挥平台发挥了巨大的作用。通过集成在平台内的水下通话扬声系统、水下监控摄像系统、水下照明灯阵、短基线技术等前沿科技，考古队员才能在水下做到耳聪目明。水面水下这个监测指挥系统嘛，这个第一次给它运用起来，带过来的这个效果非常直观。第一，我们能无障碍的之前对话沟通了，是吧？第二，我们能第一时间的掌握了，通过摄像头掌握了水底包括水面的工作状况。第3个方面呢，我们的人员在水下的这个运动轨迹、工作状况，我们能一目了然的知道。
就相当于这个系统啊，是我们水下考古队的眼睛、耳朵、嘴巴一样，是我们的中枢，是我们的大脑。通过这些信息汇总过来，我们可以第一时间的做一些工作的安排。在小白礁1号水下考古发掘项目中，这套水下灯阵是第一次投入使用。一系列先进设备的使用和理念的创新，都是为了找到更多的信息和线索，还原真实的历史画面，还原海上丝绸之路当年的盛况。此前，中央气象台预计14号前后，泰利将会在擦过我国台湾岛南部近海海面后，向粤闽沿海靠近，并可能在这一带沿海登陆。中国东南沿海常常有台风过境，每逢这样的日子，大家也都不闲着。领队林国聪召集大家开会，布置接下来的工作，其他考古人员整理资料。这一次的台风泰利持续时间比较长，考古队员有了半天闲暇的时间。在部分队员的倡议下，考古队决定包饺子来调剂一下。明天那个傍晚上去吗？可能他就来。走吧，就下吧。还行吧？行，太棒了。来，快吃。不错呀。泰利台风过后，水下考古工作重新步入正轨。考古队员抓紧时间提取沉船中央的2列石板，清理出龙骨，并对沉船中线进行发掘。这把紫砂壶出现于沉船东部船舱，在一堆青色的瓷器中异常显眼。在后续的资料整理过程中，考古队员在紫砂壶上发现了“孟辰”2字落款。查阅史料，孟辰竟然是紫砂壶制作史上数1数2的名家。这位明末清初紫砂壶领域的一代宗师，一生作品数量不多，每一件都是今天收藏界著名的珍品。由于只有这一件紫砂工艺品，考古队员因此判断，这只孟辰紫砂壶应该是当时船主个人的生活用品。能够使用在当时也价值不菲的精品茶具，船主的身份似乎有些不同寻常。他要么是一位非常富有的巨商，要么就是一位爱好风雅的儒商。随着越来越多船载文物的出水，沉船的身份逐渐清晰。睹物知古，看到这些文物，考古队员仿佛回到了100多年前的某个时刻。宁波码头熙熙攘攘，大量货物堆积在一起，等待离岸装船。另一边，商人和水手们正在与亲人告别，可谁也想不到，这一次的生离却成了永别。从沉船发生事故的地点来看，小白礁1号是出海不久就突然沉没，或许是宁波港历史上航行距离最短的一次沉船事故。在海上贸易频繁的宁波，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惨剧？小白礁1号沉没之前，又经历了怎样的惊心动魄？
这里是小白礁1号遗迹的最南端，此刻可以说是海底能见度最好的时候。在沉船的底板上，可以清晰地看到很多被海洋生物腐蚀留下的小孔。眼前是船舱部分的龙骨，这根贯穿首尾的长木，相当于整艘船只的脊柱，是船体最重要的承重结构。龙骨的南端已经断开，北端则延伸到沉船遗址的北部。此时此刻，一组水下考古队员正在进行船体的测绘工作。当船载文物被陆续提取后，考古队的注意力开始转向船体本身。队员们先用刷子清理船板上的浮泥，由于浮泥数量太多，他们还需要清场进行抽沙作业。负责绘图和摄影的队员正等待着船体被清理干净。水下测绘与陆地考古测绘的基本原理一致，也需要对整个遗址整体的把握和认识，弄清沉船各部分的结构和层次，才能绘制出整个遗址的平面和剖面图。但毕竟是在水下工作，此时的测绘要比在陆地上困难得多。潜水时间太长了，在水底下画图都忘我了，忘记自己了，会错过那个最佳的上水时间。我就是有一次，应该说，如果说是相对危险的话，就是那一次潜水，本来应该下水40分钟，但是我实际上我潜了接近60分钟。后来再下水去测绘的时候，我就有意识地控制好自己的潜水时间，然后缓慢。对于水下考古来说，除了船载文物，船体本身也是重要的文物之一。科学精准地测绘好沉船遗迹，是为了在船体出水后，能更好地拼接、保护、复原。由于沉船已经在水下存在了100多年，为了便于出水后的保护，文物保护小组的成员开始下水，对沉船的各个部位进行取样。海底的沉积环境、水体环境、微生物环境等，都是取样化验的重要内容。因为我们12年的时候，对小白礁的那个部分木材进行那个许愿，会去做个树种分析，我们发现小白礁船体的那个树种啊，还是比较复杂多样的。
就经过这个专业机构检测，发现它里面有9个科、15个属，普遍是一个东南亚地方的这个树种，就热带地区的树种。最终，木材样品鉴定的结果显示，小白礁1号船体浑身是宝。打造它的木材有石子、龙脑香、梭罗霜、佩龙木、方位冰片香等10多种珍稀材料，分别产自马来西亚、老挝、菲律宾、缅甸、越南、泰国等地。用这么多种树木建造一艘船只，在世界范围内也是极其罕见的现象。树种鉴定报告显示，小白礁1号船体取材大多来自东南亚国家，因此，小白礁1号很可能是宁波商人赴南洋专门定制。早在清朝初期，中国的优质木材就已经出现短缺。清政府每年维修故宫等各处宫殿的木料，都需要到海外采购。东南亚各类木材储量丰富，价格低廉，所以那时候中国东南沿海商人常常在东南亚购木造船，然后驶回国内。2012年7月，经过2个月的水下作业，考古队终于完成了2012年度对船载文物的考古发掘。2014年7月12日，沉船船体也被发掘出水，出水文物共计1050件。直到今天，对这批出水文物以及船体的研究仍在继续。这为研究清代中外贸易史、海外交通史、中国古代造船史提供了重要的实物资料。沉船遗址上的每一个文物发现，不管是残缺的还是完整的，都是一把打开历史大门的钥匙，都是考古工作者还原当时繁华的海上贸易最有力的工具。小白礁1号的不幸沉没，也让今天的我们有幸一起见证古代海上丝绸之路的辉煌。